你知道吗？有些食物是父母每天都在吃的，看起来无害，但实际上却在悄悄地破坏肺部。不少台湾的长者一开始只是几声小咳嗽，走路时偶尔有点喘，但渐地变成慢性咳嗽，支气管变弱，最后因为呼吸困难而住院。最可怕的是，大多数人都不知道厨房里这3种很常见的食物竟然是凶手。如果你觉得我父母只是偶尔咳嗽而已，应该没关系吧？那你可能正在忽视一个危险信号。如果你现在就关掉这支影片，你可能会让父母继续吃到这些沉默的肺部杀手而不自知。这就是为什么今天我们要告诉你一个6吃3不吃的原则。这不是网络上流传的偏方，而是结合了营养研究、中医理论以及许多台湾医师时既经验的成果。请听到最后，因为只要在饮食上做一个小改变，你就能帮助父母呼吸更顺畅，睡得更好，甚至延长寿命好几年。大家好，我是林医师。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是关于肺部健康的重要知识。多年的临床经验告诉我，很多肺部问题其实是可以透过正确的饮食来预防和改善的。请不要忘记订阅我们的频道并开启通知，这样才能收到我们最好的健康建议。我想知道你有没有在关注这支影片。如果你觉得这个内容有用，请在留言区打数字1。如果没有，请打数字0。你有没有看过父母在夜里持续前咳，明明没有感冒？你有没有听到他们呼吸有杂音，特别是走路几分钟后或者爬楼梯时？这不是正常的老化现象，这正是肺部在求救的信号。许多台湾的长者常常认为咳嗽一点点没关系，几天就会好了。但事实是，当肺部变弱时，就会积痰，容易感染，就这样形成疾病的恶性循环，一天比一天严重。根据临床研究，有3个最典型的指向。第一，咳嗽持续超过3周，即使吃了感冒药也不会好。这种持续性的咳嗽，往往表示肺部已经出现慢性发炎的状况。第二，爬几阶楼梯就感到疲倦、气喘，而以前明明很健康，这说明肺活量正在下降，氧气交换功能受到影响。第三，因为胸闷或呼吸困难而难以入睡，必须坐起来才能呼吸顺畅一些，这是肺部功能严重下降的警讯。如果你看到父母有这3个表现中的任何一个，千万不要轻忽，这时候需要立即调整饮食和生活习惯来保护肺部。记住，肺部健康不仅影响呼吸，更关系到全身的氧气供应。当肺部功能下降时，心脏、大脑、肾脏等重要器官都会受到影响。所以及早发现、及早调理是非常重要的。有一个好消息，肺部是可以透过正确的饮食来滋养回来的。台湾人有句话说，吃对了，肺部年轻10岁。那么这6种应该吃的食物是什么呢？第一种是台南的梨子，梨子有润肺、止咳、舒缓喉咙的功效。在台南，人们常常用蜂蜜蒸梨，让长者在秋天时食用，预防前咳。梨子含有丰富的水分和维生素，能够滋润呼吸道，减少前兆引起的咳嗽。第二种是白木耳，被称为便宜的人餐。白木耳含有丰富的多糖体，有助于滋润肺部，减少发炎，适合经常喉咙前兆的人。煮白木耳汤时，可以加入红枣和冰糖，不仅美味，还能提供充足的胶质来保护呼吸道黏膜。第三种是绿豆，绿豆有清热、解毒、降低体内燥热的功效。下午来一碗凉凉的绿豆汤，能帮助肺部更好地过滤细悬浮、微粒和毒素。绿豆还含有丰富的蛋白质和维生素，能够增强整体免疫力。
第4种是莲藕，莲藕有助于补气、止血和清凉身体。用莲藕和鸡骨头煮汤，不仅营养丰富，对呼吸系统也很有益处。莲藕的纤维质可以帮助清除肺部的废物，同时提供必要的营养素。第5种是核桃中一刃味，核桃能够补肾纳气，帮助肺部进行更深层的呼吸。许多现代研究也指出，核桃中的 Omega-3 脂肪酸对呼吸系统有益，每天吃几颗核桃，不仅能补脑，还能强化肺功能。第6种是紫色地瓜，紫地瓜富含花青素，这种强力抗氧化物质有助于减少肺部发炎。吃蒸熟的紫地瓜既容易消化，又能改善肺部黏膜的健康状况。紫地瓜的膳食纤维还能促进肠道健康，间接提升整体免疫力。只要在1周内轮流吃这些食物，你父母的肺部会更健康，咳嗽会明显减少。这些食物的选择不是随意的，而是基于中医药食同源的理念，结合现代营养学的研究成果。它们不仅能够直接滋养肺部，还能增强整体的抵抗力，让身体更有能力对抗环境污染和病菌侵袭。在我20年的呼吸科诊疗经验中，超过60%的高龄患者住院，都是因为认为慢性咳嗽是小事，但当发现问题时，病情已经很严重了。我记得有一位70多岁的男性患者，非常喜欢吃炸鸡和喝甜奶茶。一开始只是轻微咳嗽，但几年后，他因胃炎重气喘而住院。在听取我的建议后，他开始多吃蒸梨，完全戒掉油炸食物，晚餐时加入白木耳。仅3个月内，肺部明显改善，夜里睡得安稳，咳嗽也大幅减少。这个案例让我深刻体会到，饮食对肺部健康的影响远比我们想象的还要大。很多时候，我们以为需要复杂的治疗，但其实只要调整日常饮食，就能看到惊人的改善。我在门诊中也经常遇到这样的情况，病人花了很多钱买各种保健品，但却忽略了最基本的饮食调理。其实，最好的药物就在我们的餐桌上。我的讯息很清楚，肺部是可以自我修复的，只要你给它前进的环境和正确的营养。经过这么多年的临床观察，我发现那些遵循正确饮食原则的患者，不仅肺功能改善较快，整体的生活品质也有显著提升。他们不再需要经常跑医院，不再因为呼吸问题而影响睡眠，更不用担心一点点感冒就会引发严重的并发症。这就是为什么我一直强调预防胜于治疗，与其等到肺部出现严重问题才来求医，不如从现在开始用正确的饮食来保护你的肺部健康。如果有6种食物是肺部的神药，那么也有3种食物是绝对必须避免的。第1种是油炸食品，像盐酥鸡、各种炸物、反复使用的油会产生有害物质，引起肺部发炎，年长者吃了容易生痰、呼吸困难。我在门诊中看到太多因胃长期吃油炸食品而导致慢性阻塞性肺病的案例。这些油炸食品不仅含有大量的反式脂肪，还会在高温烹调过程中产生致癌物质。当这些有害物质进入体内后，会直接刺激呼吸道，造成慢性发炎。长期下来，肺部的清洁功能会受损，无法有效排除外来的污染物。第2种是精制糖，特别是浓甜的奶茶、各种糖果糕点，糖分会降低免疫能力，使肺部容易感染。一杯甜奶茶可能含有相当于1整天所需的糖分。过量的糖分不仅会抑制白血球的活性，还会增加体内的发炎反应。研究显示，高糖饮食会改变肠道菌群的平衡，而肠道健康与呼吸系统健康密切相关。当肠道菌群失衡时，会影响整体免疫系统，让肺部更容易受到病原菌的侵袭，
第三种是烈酒，酒精会使呼吸道黏膜前燥，让肺部容易受到刺激。经常喝酒的人通常咳嗽较多，疾病也较难痊愈。酒精还会抑制肺泡巨噬细胞的功能，这些细胞是肺部第一线的防御系统。除了直接的伤害外，酒精还会影响睡眠品质。良好的睡眠对肺部修复极其重要。当睡眠受到干扰时，肺部的自我修复能力会大幅下降。与其吃这些食物，不如用蒸煮的方式料理，多吃水煮蔬菜，喝大麦茶，既美味又能保护肺部。我经常告诉患者，选择食物就像选择朋友一样重要。好的食物会支持你，保护你，让你更健康。不好的食物会伤害你，让你的身体承受不必要的负担。特别是对于年长者来说，身体的代谢能力本来就在下降，如果再摄取这些有害食品，身体的负担会更加沉重。因此，选择对的食物，避免错的食物，是维护肺部健康最基本也最重要的步骤。很多人听完后立刻问，知道6吃3不吃了，但要怎么料理才方便呢？这里是一份简单的父母1日营养菜单，建议早餐燕麦粥搭配蜂蜜蒸梨。燕麦含有丰富的纤维质，能够稳定血糖，而蜂蜜蒸梨则能在1天的开始就位，肺部提供滋润。这个组合不仅营养均衡，也容易消化，适合年长者的肠胃。午餐糙米饭、莲藕炖鸡骨汤、清烫绿色蔬菜。糙米提供必要的维生素 B 群和矿物质，莲藕炖鸡骨汤能够补充胶质和蛋白质，而清烫的绿色蔬菜则提供抗氧化维生素。下午一杯凉凉的绿豆汤，在台湾炎热的下午，一杯绿豆汤不仅能够解渴，还能帮助身体排毒，减轻肺部的负担。绿豆的清热功效特别适合在污染较重的都市环境中生活的长者。晚餐白木耳炖红枣汤，再加上蒸熟的紫地瓜，白木耳的胶质能够滋润呼吸道，红枣提供天然的甜味和维生素 C， 而紫地瓜的花青素则提供强力的抗氧化保护。在准备这些食物时，有几个小技巧可以让营养价值更高。蒸梨时，可以在梨心挖个洞，放入蜂蜜和少许川贝粉。煮白木耳汤时，要先泡发，然后小火慢煮至软糯。紫地瓜最好选择蒸煮的方式，能够保留最多的营养素。只要坚持这个菜单7天，你会看到父母的肺部更轻松，睡眠更深沉。这个菜单的设计原则是药食同源，每一种食材都有它特定的功效，同时也考虑到了营养的均衡和口感的搭配，让父母在享受美味的同时，也能获得最好的营养照护。记住，饮食调理是一个渐进的过程，需要持续的坚持才能看到效果。不要期望1、2天就有明显的改变，但如果能够持续1周到2周，你一定会看到令人惊喜的改善。一个健康的肺部意味着父母能够轻松呼吸、开心地笑，并且多活许多年。但饮食上一个小错误，比如晚餐吃1盘炸鸡，喝1杯过甜的奶茶，就可能破坏这一切。请记住：6种因该吃的食物：梨子、白木耳、绿豆、莲藕、核桃、紫地瓜。3种因该避免的食物：油炸食品、精制糖、烈酒。不要让你的父母成为那些因为看似无害的咳嗽而住院的人之一。肺部健康不仅关系到呼吸，更影响到生活的每一个层面。当父母能够自由地呼吸时，他们就能够更积极地参与生活，享受与家人的美好时光。记住，不要忘记保存这份营养菜单。从这周开始就实施今天的一个小改变，可能为你所爱的人带来长久的健康呼吸。最后，我想说，作为子女，我们能为父母做的最好的事情之一，就是帮助他们建立健康的饮食习惯，
这不仅是对他们健康的投资，更是对我们自己未来的投资。健康的肺部是长寿的基础，而正确的饮食是健康肺部的关键。从今天开始，让我们一起为父母的肺部健康努力吧。在临床上，我见过太多家庭因为忽视这些小细节而后悔莫及。预防永远比治疗来得重要，而饮食调理则是最温和也最有效的预防方式。希望每个家庭都能拥有健康的肺部，享受清新的每一次呼吸。我们下次见。